小姑娘，是你找幺幺二零吗？我能见见他吗？你找他有事儿吗？他救过我，我想当面谢谢他。我想知道他的名字。你来晚了，他叫徐建飞，在不久前的一次地震救援行动中，他牺牲了。 请出去 有微光，映出轮廓更清晰。 喂，南初啊，我沈光宗啊，你真的不考虑一下我们北瑶了吗？你看啊，影视综艺这个代言资源都是现成的，咱都可以聊的。呃，新晋小花、流量密码、舞蹈人设，这些都给你。不好意思啊，沈总，我暂时没有当艺人的想法，麻烦你转告韩老板。不是，南初啊，咱咱咱聊天不能往死里聊啊，是吧？我得先去排练了，先不说了，挂了。谁是负责人？ 我们是和平路特勤站消防员，你们这是谁报的火警、啊？啊，着火了吗？没人报警吗？怎么怎,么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是同志你好，怎怎么了？是你报的警吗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，同志？杨那民，去检查一下。是,是。不是什么情况？那个指挥中心。是。指挥中心。中心哎呦，这怎么了？消防员怎么来了？阿姨、啊，肯定是你们这帮家伙，看看把我这房子搞成什么样了。我说路过家来看一眼。 这倒好啊，当初就不该把房子租给你们。这一定是有什么误会，我们这里一直都好的很，好的很、啊，好的很、啊。消防员怎么来了？房租都欠我半年了，我限你们今天之内给我搬出去。别呀、啊，房东阿姨，我们五社最近经营有些困难，但我们租您这房子租了好几年了，您再宽限一个月，就一个月。现在不是房租的问题了，是我不想再租给你们了。合同上白纸黑字的写着，谁要对房屋造成了损坏，立刻解约。 我们真没有，什么没有啊？不管，搬家。你镇<在>、哎、不是没有发现火情。再看一下，宁镇，楼、啊、<您>上也看了，没发现火情。到底谁报的警啊？宁镇<在>，肯定是宁镇<在>，他们把我房子给点着了。你看下这个，邻居看见冒烟都报的警。还在门口等着我们呢。 <是>哎呀，消防员同志，您确定不是你报的警？来，我现在可以怀疑你报假警，浪费社会公共资源。对这种情况，我们一定会追责到底。就是你报的警，目的就是为了赶我们出去。我刚才在外边真看见冒烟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一定是邻居，肯定是邻居做饭冒的烟。行，你也不用解释了，有什么具体情况？ 一会儿你去派出所说清楚，好吧？啊，报警，好。你这也太过分了，你这,这是没我没有报假警啊，好<吧>真的看见冒烟了。走走走，你先上车，有什么话回所里说。林站长，我们先回去了。好，辛苦啊，好。你们这儿今天虽然没有发生火情，但是我看了一下，那门口堆了很多易燃物，清理一下，保证安全。 过两天我们还来检查。好，好,好，辛辛苦了，麻烦你们，收队吧，咱走吧，进去吧。你好，怎么了？好，谢谢啊，谢什么？谢谢帮了我们一个大忙。正常工作流程，没事。 你要住在舞社里？啊？对啊，我已经让中将把我那房子转租出去了。今天就有人看，要是顺利的话，能退给我三个月的房租。这也没法住人呢。<coughs> 这嗓子还没好啊？是吧<的>？你放心了，我就是这段时间凑合过渡一下。等我手头宽裕一点，我就重新租。你不知道现在这房子啊，又贵又不好。 我本来也准备换一个便宜的，南柱，你不用这样，这不是你的责任。嗯，我一会儿呢，先给你转点钱，你凑凑看，能不能先交上个一两个月？说不定房东心情好了，就宽裕我们几天。我也联系了演出经纪，找一些开业热场、喜宴结婚的活，这苍蝇腿也是肉，就顺带是练舞了嘛。南柱。 就算你把所有的钱都给我，他又能维持多久？重点是，他他不值得。我觉得值啊！李老师说过，咱们学艺术的人不能那么现实，你忘了？那是以前，那是我妈还在的时候。我一不会跳舞，二不会挣钱，撑不下去的。哎，行了，你也别磨叽了。咱们都是对木舞社有感情，不然也不会这样。有事情大家一起扛。 那我先去收拾了。哎，南叔，晚上排练完，叫大家一起吃个饭吧，好久没聚一聚了，我请。好啊。 有没有看到大家在这么高兴吗？对。师哥，你是不是要离开我们？没有。我太了解你了，你用这过时的手机，住最便宜的房子，你省下来的每一分钱都用在了木舞社里。 但是今天你很反常，请大家吃饭，是不是因为要告别了？有可能是我拉到了赞助，所以才这么大方的。真的。南叔，你妈妈一直不让你跳舞，你为什么还要坚持啊？跳舞是我的初心。 是我的梦想，我不能放弃啊！梦想是美好，可是现实，一年多以前，我们的账户就已经一分钱都没有了。我想了好多的办法，可，可是都入不敷出。你的初心是舞蹈，我的初心是梦舞社，可我现在梦醒了。 这么多天，我看得很清楚，坚持梦想是要有能力、有底气、有决心的。这些你有，我好像没有。如果我半途而废的话，你会对我失望吗？你要关掉舞社吗？我不想关。那就别关。不关。 你能接吗？孟舍，只有交给你，我才放心。 你有话好好说。上次就是因为你们，我被派出所带去了，折腾了好半天。上次确实是你报假警，这件事情赖不到我们身上吧？那房租呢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你们到底想拖到什么时候？我跟你们说，今天你们要是不把房租给我结清了，现在就给我搬出去。不给钱是吧？咱们法院见。阿姨，房租的事情您和我商量。我跟你说不着。乐志伟什么意思？ 电话关机，微信不回，就连他家的房子都退租了，怎么着？玩消失是吧？想跑路是吧？退租了？不可能啊！昨天我们还一起吃饭呢。对啊，啊、演，啊啊、接着演。阿姨，你放心，以后房租的事情我来负责。摊主，行，你付是吧？拿钱，十四万。不对，加上下半年的房租，一共是二十九万六千八。 我账号你们知道吧？现在就转给我。对不起，我现在没有这么多钱。你逗我玩呢？但是我给你打欠条。南初<出>，南初<出>，冷静一点。南初<出>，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负责到底。这个钱我一定会还给你。行，我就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，再给你们一周的时间。下周我要是再收不到房租，你们一个都不想跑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不知道，这怎么办啊？ 这怎么办呀、啊？这怎么弄啊？啊啊好了，继续跳舞。来、啊、来来来来，站好。难叔，你妈妈一直不让你跳舞，你为什么还要坚持啊？跳舞是我的初心，是我的梦想，我不能放弃啊。 五六七八，好，再抹下去。对，吐气。 沈总，明天见一面吧。你好，我找沈光宗，沈总。呃，沈总，沈总，有人找您啊。稍等一下。好不好意思，谢谢、啊。哎，我之前是不是见过你啊？ 想起来了，我给你们舞团化个妆。你们舞团叫梦舞社，嗯、你是西西顾<部>。<laughs> 哎，太巧了。哎，那你今日是过来这边演戏的吗？我面试。你也是面试那个北洋娱乐的。哎，那如果，哎，那要是能加入北洋娱乐的话，咱俩以后可就同事了呢。西顾，哎，哎你看过我们舞社跳舞，你觉得我们舞社怎么样？嗯，说实话，其实我觉得。 风格挺独特的，我记得有人说过你们挺前卫，我觉得吧，梦武社嘛，前卫是好事，你们只要坚持下去，肯定会有很好的发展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谢谢啊，好，可以进去了。那那我先走了，不跟你说了，拜拜，下次见。手机放下来啊，不要拍。对 <coughs>，放大点，放大一点。 <的>拍这么多戏啊，就这样。不过今天算拍得快的，这三页纸的戏，勇哥一上午都快拍完了。我过两天也得来串一个、哎。<laughs> 来这边，哎，走。你把那个手放放好了，放好了，坐坐面。哎，陈总来了。哎哎，好好好。穿过去就到了，啊。

这个呢就是合同，还是跟我们之前聊的一样，百分之六十的项目分成，然后签三年，啊，我们公司呢一般是这样，呃，先演戏后综艺，然后有一定人气之后再上才艺，呃，你先看一眼合同，如果没什么问题，我们到时候找时间就签了啊。沈总，我有一个请求。啊，你说。我希望公司能先预支我三十万，另外非工作时间可以让我跳舞。 <laughs> 南初啊，你现在只是一个没签约的新人啊，你觉得你提这种要求，是不是不太合适啊？如果拒绝，可能我就签不了了。